哥妈了。你练明白了就说，马七哥妈了，马七哥妈，我总带着我母语呢。马七哥马七哥你妈了你！第一次来徐州我很激动，没想到你他妈是你激动，你已经上北京见导演，你也这么说话啊？而马吉哥白特比，这很简单。马吉哥是对的，这个没错。后面是妈了个什么？没有，后边是白特比。看白，你记这个头一字字是动作，白特比。我记这白字动作。对，白后边你不出来了？我马吉哥白你妈白！你要在那儿我嘴儿，我要跟你讲汉语。这汉说什么叫话吗？那不脏透了吗？那不是，我讲你的母语了。马吉哥白特比，我还打人呢，这不是？这么严苛吗？不是，马吉哥白特比，马吉哥白特比，哎，对了，这句什么意思？你说我溜一圈。就是遛弯儿，翻过来很简单。哦，阿哥，赛哥，哎，白菜，马吉哥妈了个白特比，马吉哥白特比呀！你心里说不是心里说不是两个三个里。